2020年11月24号，嫦娥5号月球探测器成功发射，全球瞩目。截止11月25号晚22时06分，嫦娥5号完成了2次轨道修正，一切运行正常。嫦娥5号月球探测器的最主要的任务之一是从月球上采回月壤。实际上，这个任务本身看上去并不那么耀眼，毕竟在40多年前，美国、苏联都完成了这项工作。人类最后一次从月球上采回月壤是1976年苏联的月球探测器，距今44年。那么，为何在时隔44年之后，中国嫦娥5号月球探测器执行采回月壤任务，让全球如此瞩目，以至于让美国人的态度出现重大变化？嫦娥5号有多先进？通常谈论到人类探测月球，大部分想到的第一点是美国首次实现载人登月，距今已经51年。在这一点上，中国的确尚未实现。必须承认，同美国掌握的航天技术相比，中国的确还是在奋起直追。但是，据此认为中国嫦娥5号的技术落后美国40多年，这一点肯定是错误的。就比如说，此前月球探测器从月球返回地球，都是直接从月面起飞，直接返回地球。而嫦娥5号使用的是世界先进水平的月球轨道交会对接，月轨对接比地轨对接技术难度大得多。这项技术的实现将为未来建立月轨空间站提供基础，以及为月球打造基地提供最重要的支撑。鉴于不管是美国还是苏联，以及现在的俄罗斯，他们都是航天技术非常先进的国家。但是在过去数十年间，美、苏以及整个西方国家在航天技术上都对中国实施了绝对的封锁。因此，嫦娥5号月球探测器执行的任务同44年前美苏的任务是一样的，但是实现技术的途径完全不一样，技术途径不一样，会导致实现目标的成本完全不一样，这是技术优势的一种体现。中国的探月技术优势有多大？在上世纪美苏争霸的冷战年代，美苏两国不惜在太空探测中投入重金，让人类在该领域技术上不断出现突破，同样也给国家经济带来沉重的负担。因此，太空竞赛被认为是拖垮苏联的一大因素之一。在苏联尚未解体之际，美俄就因为在该领域的投入不堪重负，后期在外太空的探索上都放慢了脚步。在苏联解体之后，美国更是将太空探测的规模不断缩小，以至于1972年之后，美国人再也没有直飞载人登月。1976年之后，美苏两国均美军直飞过探测器返回任务。中国在开始探月工程之时，也有不少人担心，这要多少钱？中国的经济能够承受这样的项目吗？从2004年启动探月工程以来，规划了2006年到2020年的探月工程，这样的疑问不绝于耳。看看其他国家的探月工程费用，的确有理由让人担心。2004年，美国宣布重返月球计划，仅2007年该项目预算168亿美元，2008年预算173亿美元，整体预算超过1040亿美元。俄罗斯方面在过去20年因为没钱，干脆就没有为月球项目预留任何资金。日本的月球 A 计划1991年启动，项目经费每年15亿美元，不到美国的1/10，算是很节约了。印度为探月项目提供的经费为每年3.5到4亿美元。中国长达14年的探月工程经费要多少？根据官方媒体公开的报道，中国探月工程首期费用14亿人民币，用了3到4年，也就是说每年不到4亿人民币，折算不到7000万美元。用性价比这个词汇已经不能形容中国在探月工程中的经济性了。按中科院院士、中国空间技术研究院技术顾问叶培建的话说，就是花小钱办大事。按照社交媒体的通用语言，就是中国将这项含金量十足太空探索科研项目做成了白菜价。白菜价来得容易吗？在过去很长的一段时间内，全球的一些尖端科技只要被中国人拿下之后，高企的价格就会迅速变成白菜价。不少人认为这是因为中国用工成本低，中国企业放弃了暴利。实际上，很多人忽视了一个重要原因，之所以成为白菜价，其中的技术升级非常重要。同样作用的设备，实现的技术形式不一样，成本必然不一样。这可以说是体现出了技术优势，也是技术先进之所在。探月工程的低成本优势就是中国技术优势。中国不必为了探月工程举全国之力，压根谈不上劳民伤财。而是中国经济实力和科技实力达到一定程度的水到渠成，压根儿不惧什么太空竞赛。美国人的态度为什么会出现重大变化？
在近些年，中国每在某一领域取得技术突破之后，美国的科技机构或是科学家就开始呼吁中国人应该为了全人类的福祉分享技术。中国嫦娥5号成功发射之后，美国人又发出了同样的呼吁。美国宇航局迫不及待地表态，希望中国和全球科学界分享中国探月工程所获得的数据。这已经不太让人奇怪了，几乎成为了美国人的标准动作。但美国人的呼吁值得让人深思。美国在1969年成功载人登月，可以说在该领域是全球的领先者。51年之后，中国才开始进行月球探测的往返飞行。中国人探月数据对美国人而言重要吗？美国人的反应很能说明一些问题。可以说，中国探月工程的技术路径才是他们真正重视的。他们也想花小钱办大事儿，但目前看来，他们在这个领域还做不到。近日，在国际各大媒体还在报道暗杀事件的时候，以色列媒体《耶路撒冷邮报》却对伊朗发出了近似威胁声明。记住，伊朗的这些核研究专家不会有一个是安全的，并提到美国与以色列不会放弃让伊朗的核研究项目彻底破产。报道中提到的时间就是一切，也似乎另有所指，让外界猜测不断。事实上，在事发后，伊朗就坚定地认定凶手就是以色列，但却没有足够证据，而外界也普遍将此次《耶路撒冷邮报》的报道当作是一次有恃无恐的挑衅，就是自信伊朗根本没法找到有效证据证明是以色列所为。不过，伊朗当局确实在短时间内没有拿到实质性证据来证明自己的观点。不过，国际媒体在翻找相关新闻报道的时候，却意外发现，也许伊朗这名首席科学家早在2年前就已经被以色列的摩萨德盯上，计划也或许在2年前就开始制定了。根据相关报道追踪，早在2018年，以色列总统内塔尼亚胡在公开场合点名了如今被暗杀的对象莫森·法赫里扎德，将之比喻成伊朗的罗伯特·奥本海默。而法赫里扎特参与的项目是阿马德项目，也成了不少人关注的焦点。而该项目正是伊朗的核研究项目。很有意思的是，在以色列公开伊朗的核项目首席专家之前，外界对于此人知之甚少，甚至伊朗方面也有意保护法赫里扎德，对外谎称是一名普通的陆军军官。而他第一次暴露在世人面前的照片，正是以色列的总理公开的。从某种角度来说，今年的刺杀很可能早在2年前就已经开始制定，甚至2年前就已经开始执行，只是一直没找到合适的机会。有观察人士指出，1年之内2次国内重要人物被暗杀，这无疑代表着伊朗内部出现了严重问题。而这些疑团也直接指向，要么是被敌对情报机构彻底渗透，要么就是有内鬼出卖。无论哪种原因，都导致了现在伊朗的尴尬处境，核研究全龙无首，进度中断。很讽刺的是，在伊朗对外宣称将采取报复措施时，美国的前任 CIA 局长却跳出来喊话，希望伊朗能够保持冷静，等待一个全新的美国回来。这也给整件事情铺上了一层诡异的迷雾。美国在此次事件中又扮演着什么样的角色呢？毕竟，在今年，美国才将伊朗的高级将领暗杀。在注定不平静的1年中，不仅有伊朗军方期待已久的伊核协议的终结，也有随之而来的轻微局势动荡，以及在伊朗外发生的国际形势巨大转变。总体上，对伊朗而言，伊核协议的终结反倒是一系列相关问题的开端。年初的时候，伊朗就发生了一起举国哀痛的变故，伊朗指挥官卡塞姆·苏莱曼尼中将被美军暗杀，这是非常具有美国特色的军事事件。沉迷复仇，专职打击些自己认为邪恶的势力，并冤冤相报何时了得。据称，苏莱曼尼上将事件的起因是美军希望在伊朗击落美国无人机的事件中得到良好的风评表现，但是无人机原本派出去就是冒着代替士兵执行牺牲任务的，为了无人机击杀伊朗高级指挥将领，明显小题大做。这2次带给伊朗军方乃至全国心痛感受的被暗杀，相隔就快满1年，令伊朗陷入这种痛彻心扉的尴尬的是，发生在10月27号的新暗杀将会带来长达40天的哀悼日，正好与明年的1月3号苏莱曼尼上将的哀悼纪念日重叠。而伊朗军方对苏莱曼尼上将许下的报酬承诺至今未能兑现，无异于伤口上撒盐，再狠狠地踩一踩，扔在地上摩擦。还有非常巧合的一点是，这2次暗杀当天都是一个周五，真印证了黑色星期五的传说。就像美军仗势欺人，还要轻飘飘地抛下一句嘲讽：是可忍，孰不可忍。德黑兰时报10月27号晚间10点19分报道，伊朗决心追查苏莱曼尼事件，参与暗杀的肇事者一个都跑不掉，必须让肇事者伏法，认不认罪不要紧，重要的就是伊朗代表特别强调，特别是希望获得良好风评而做出暗杀决定的那个人，不可能通过任何方式获得豁免。
而对于此次新的暗杀事件，多数人认为是美国军方依然怄气于伊核问题的处理结果而导致的悲惨事件。伊朗方面代表对此次事件的看法是，认为存在严重的以色列参与迹象。不管是近几个月来以色列军方与伊朗宿敌相谈甚欢，还是蓬佩奥的参与，都让伊方咬定此次暗杀与以色列有关，而背后的利益症结不必说，和上次一样。美国媒体艾可信25号报道曾预示暗杀走向。以色列国防部长本尼甘茨与美国代理部长克里斯托弗·米勒在过去的2周内进行了2次谈话，秘密讨论了对伊朗、叙利亚以及相关的国防合作。以色列内部消息人士称，以色列国防军将为美方对伊朗发动军事打击做准备。这一消息很显然让秘密暗杀行动变得有迹可循起来。同时，美军在中东这片土地的羁绊也越来越深，终究难逃冤冤相报何时了的中东噩梦。